一年一度乌麻季国到啊！2023台南乌麻季活动将伫咧11月18、19两天登场，消费者会当伫活动期间内来到善化区农会以及安定区公所采购，现场有各项优质国产乌麻商品会当自行挑选，包含乌麻面、乌麻油、乌麻沙文等家用的应有尽有。以前都是大家想到胡麻就想到麻油鸡，但是胡麻的制品真的很多，甜的、咸的、香的、阿爆的，所以说很谢谢我们，包括西港，还有安定，还有善化这3个主要的胡麻产区，还有现在家里胡麻也开始越来越多了所以我希望说这些都值得咱大家来关心，咱大家来介绍各位朋友。因为外口的人不知道所以我们这边胡麻这么多产品，大家都可以看得到。大家只会想要去吃橄榄油，其实我们胡麻的清油跟麻油都很厉害。因此呢，很谢谢，也很期待，也很希望我们大家一起来让台南优质的胡麻产品，让更多的国内外的好朋友来这个知道。2023台南乌麻季不止产品多元好买，伫现场阁有真侪趣味单位、芝麻酱 DIY 体验等等，阁有上受到亲自欢迎乌麻造型造秀，非常适合全家大小做伙参加。记者张秀维采访报道。